上个星期刚买了一台 Air Fryer， 今天刚想打开和使用，但是却不知道该如何开始操作，而且自己也忘了产品使用手册丢到哪里去了。幸好他们的网站有一个 AI 提问助手，可以教我如何使用这个产品。大家通常不太阅读产品说明书，要么因为懒惰，要么因为现代产品设计直观易用。但当遇到问题或不熟悉的功能时，说明书就显得重要了。其实产品说明书对用户或企业都很重要。对用户而言，它提供了安全有效的使用指南，高效和正确的使用产品。另外对企业而言，它不仅能保护用户安全，避免法律责任，还能节省客服时间，并作为营销工具展示产品特点以及提升品牌形象。那今天我有一个 AI 工具想要推荐给各位在做电商或做产品的企业家们。你们可以使用这个 AI 工具来轻松创建电子产品说明书，而且它有一个在线 AI 问答的功能，帮助你解决顾客所提问的问题。它的名字叫做 HelpLook， 只要输入这个网址 helplook.net 就可进入到他们的官网。HelpLook 其实是一家专业 SaaS 服务平台，专注为创新企业提供先进的知识管理解决方案，以一套 AI 驱动的知识库一体化工具，帮助企业快速搭建知识库，帮助中心、技术文档、在线用户指南、API 文档和企业博客。另外，基于现有知识数据与 AI 模型，快速定制企业及专属 AI 问答机器人，从而让创新企业高效提升自助客户服务体验，助力销售线索转化，沉淀企业品牌形象。HelpLook 目前提供有3个解决方案的产品，比如你可以搭建产品帮助中心，围绕着关于常见问答页面、用户手册或产品手册，或者可以创建企业博客，让你快速建立一个专业的企业博客，从而可以提高搜索引擎流量和企业品牌形象。再来就是今天这个视频主打推荐产品电商产品说明书的解决方案。 HelpLook 这个在线制作电子产品手册功能提供全天候的客户支持，可以帮助企业和在线卖家减少客户等待时间，提高客户满意度，并降低支持成本。还有提供丰富详细的产品特点和特性信息，并提供一种收集客户反馈，以了解他们需求并改进服务的方式。该平台还提供了一个现代化的编辑器，可以直接进行编辑、识别代码块和表格，并支持插入多媒体。它还允许轻松导出和共享，包括通过二维码在移动设备上轻松访问，一键导出为 PDF 或 HTML 格式，以及访问权限设置。HelpLook 现阶段已经与各大电子商务平台集成，包括看到有 Shopify、WooCommerce、Shopline 等。它允许企业授权一个实时聊天插件与其产品手册绑定，并调用 HelpLook AI 与 GPT 3.5、4.0 和文心一言大模型集成的结合，让用户透过 AI 站内搜索或聊天窗口界面，通过知识库来获得更加精准的答案。我们先来看看 HelpLook 的价格方案。目前他们有提供免费版本，然后付费的配套有3个，个人版每月每个站点的收费是49元，商业版199和企业版是499。主要这些账号的区别是在于用量的数额不一样，不管你是想创建 CMS 或 Chatbot， 还有个性化和进阶功能也根据不同的账号而有所不同。建议各位可以从免费试用开始，然后随着业务的发展升级到付费计划。如果今天你想直接签购，你可以使用 HelpLook 给我的优惠码，这样你就获得有 10% 折扣。这个优惠只限到2024年6月30日而已，所以要签购的记得放上这个优惠码。除了有签购优惠，你也可以成为他们的推荐官，每成功推荐购买的，你都可以获得 20% 作为推荐奖励。如果你能推荐你的好友签购企业版，每单最高你可获得998推荐奖励。现在我们来注册一个户口，国内的朋友可以直接使用手机号来注册，其他国家地区的我们可以使用电子邮件来注册。成功验证和登录后，这里就是 HelpLook 的后台编辑页面。今天要创建的电子产品说明书，我会以飞利浦空气炸锅作为用例。那在还没开始制作之前，在 HelpLook 博客文章里，其中一篇他们有分享如何制作优秀的二维码电子产品说明书，里面有讲述了它的核心优势，如何创建主要内容和需要遵守哪些原则。你们可以先了解这些基本内容，然后才开始制作。回到我的后台页面，直接点击立即创建按钮。首先会跳出一个视窗，让我们选择是要创建知识库还是 Chatbot 类型。那在还没开始制作之前，今天使用飞利浦空气炸锅的产品说明书，我会创建4个主要的分类，包括基本产品信息、FAQ、用户手册和食谱。最后我们来测试看看它的
AI 提问的效果如何？那我们选择知识库会比较适合我们。这里需要设置一些基本设定，我们可以上传站点 icon 和 logo。站点的 icon 是显示在浏览器窗口和书签中网站网址的旁边，让访问用户可以轻松在其打开的窗口中识别你的网站，而它的尺寸最好是100×100。logo 的图标是显示在网站的左上角这里。之后输入你想要放的站点名称，我输入回 PhilX 的名称，再来选择你要呈现的语言。目前总共有11种不同的语言可选，这里输入一个你想要放的2级域名，一般都是建议放回与你品牌相关的名称。还有，我们需要选择一个站点模板，那要创建电子产品说明书，可以从这3个模板选出一个，你们可以点击查看示例，看看哪种模板是你比较喜欢的。一切都填写好之后，可以点击确定。现在我们已经创建了一个 CMS 站点，接下来我们需要开始撰写或导入内容。我们先点击内容选项，创建目录内容有2个途径可以制作内容。首先，我们可以直接使用他们的副文本编辑器来创建内容。先创建一个主题栏目，这里我们可以上传一个栏目图标。如果你有放栏目图标，每个分类都会显得突出和 UI 呈现也很好看。栏目状态在默认的模式是选择草稿，建议各位先编辑好内容，之后才一次过发布，然后必须填上一个栏目名称。另外，这个自定义栏目 URL 和描述是可填选项。设置好之后，点击确定。有了栏目分类后，接下来我们就创建文章内容。我们在栏目后面这里点击这个加的图标，然后选择创建文章，先给一个文章标题。在这里，我们就可以开始输入我们的文章内容。那我随便在他们的官网复制一些文字，在粘贴后，你们可以看到 HelpLook 的副文本编辑器可以自动识别了字体的大小和带有粗线。当然，你们也可以利用它的这些功能去更换字体样式、颜色、排位等等。另外，我们也可以插入多媒体素材，比如我想添加图片，可以点击这个图标，然后点击这里直接上传图片素材，然后点击储存，之后你的图片就会呈现出来。如果觉得图片太大，还可以自由的进行拉伸图片大小。你也可以上传视频和插入链接。在完成一篇文章内容后，我们在右上角这里点击预览图标，这样你就可以更直观的看到内容呈现的效果。现在我们使用第2个方式来创建文章内容。假设如果你已经把你的内容弄成了 Word 文件，那么我们可以在目录这里的加图标点击，然后我们选择导入内容。在这里我们就可以直接上传我们有的 Word 文件。上传后点击导入完成。现在你可以看到，它已经直接把我的 Word 里的内容文本，包括图片和相关的网址也一并导入进来了。好的，现在我已经创建完所有的栏目分类和文章。假设现在我有一篇文章内容其实是放错了栏目分类，那么我可以随意的移动这篇文章上下。然后每篇文章，如果你点击这3个小点，它会列出几个选项功能。你可以重新命名、修改状态、翻译文章，然后还有一个重点功能是可以设置这个文章的 SEO， 包括可以输入这篇文章的 SEO 标题、关键词和描述等。在目录上面这里，如果你点击这个图标，它们是允许你导出你的知识库备份。你可以导出 PDF 或 HTML。 目前你可以看到我的所有文章都有一个红点，这代表它们的状态还是属于草稿。蓝色就是待发布，而青色就代表已经上线。那如果一切设置好之后，我们可以在目录这里点击这个全部发布的图标，这样它就会一次过把我们所有的内容发布上线。如果你不想一次过发布，你也可以在编辑个别的文章这里，最右上角会有一个发布按钮，点击后它只是发布这篇文章内容而已。现在我们来看看它上线后的呈现。你如果点击查看站点，我们就会进入到我们已上线的知识库页面。你可以看到我们的站点 icon、logo、栏目图标和文章内容都根据我们的设定展示出来了。那现在我直接提问一个英文问题，比如我问他该如何开始使用空气炸锅。可以看到 HelpLook 的 AI 马上从我的知识库文章里找出了几个内容，而同时它也总结了该如何开始操作这个空气炸锅的步骤。在它找出的来源资料里，你也可以直接点击连接进入到相关的文章，浏览更详细的资料。我们再来看看另外一个用例。现在假设我在浏览阅读关于这个产品的特点，然后如果我突然有问题想询问，那么我可以利用这个搜索栏这里输入提问。比如我用英文来提问
关于要如何找我的产品型号和序列号。只要我输入了提问，它的系统是根据关键词来搜索文章内容给我。但是假设我是用中文来输入相同的问题，系统就无法搜索到相关内容了。但如果我们把 search 的选项转去由 AI 来回答，你就能看到 AI 非常智能的找到相关的内容，并以中文内容回复我。我们再来看最后一个用例，我现在直接用中文来询问，我有鸡肉食材，但不知道该如何煮。那么根据我的知识库里有一些关于鸡肉食谱， AI 就会根据这个食谱给出了如何利用这个空气炸锅来烹饪这些鸡胸肉。所以利用知识库加 AI 问答，一定可以帮你留住更多的用户。HelpLook 的后台还有很多基础功能，最基本的，我们在概览页面里可以看到站点的数据，包括浏览数、访问用户数、赞数、采数和文章反馈数。如果你点击查看更多，我们就会进到数据分析，这里会有更详细的数据，可以查看热门文章和热门搜索。另外，如果你点击问答记录，你可以查看你的用户提问过的问题和你的机械人又回答过怎样的回复。从这些数据分析，你就可以了解你用户对于你家的产品相关的问题和反馈。除了数据，有几个设置部分大家可能需要了解的。如果你点击站点设置，再点击访问权限，这里在默认下你的所有文章内容是公开访问的，但有时候可能某些文章你是不想公开的，那么你可以选择密码访问、私有访问或者使用验证码访问。不过验证码只能是企业版的用户才能使用。还有一个蛮重要的设置是这个 AI 配置。如果今天你想把这个产品说明书的知识库集成到你的独立站，那么可以在这里获取 AI token 的地址。另外，你也可以在这里选择 AI 模型，包含最新的 GPT-4 Turbo 模型，你也可以选择使用。还有，你可以输入自定义提示词和调整文本配备度。这里有一个设置是非常人性化的，就是这个发送消息限制。HelpLook 是允许我们自定义用户每发送多少条消息，它需要相隔多长的时间才能再次发送消息。这个功能特别的好，是因为我们可以限制同一个 IP 的用户会一直发送信息，并防止滥用 AI 来提问。HelpLook 还有很多功能，大家可以自行测试看看。总体而言， HelpLook 中的电子商务产品手册功能可以帮助企业和在线卖家在不增加支持成本的情况下扩大客户服务规模，赋予顾客权利，并为他们提供全天候支持。它还可以通过专注于复杂问题和提供优质服务来帮助企业减少客户等待时间，提高客户满意度并降低支持成本。好的，非常感谢观看今天我对 HelpLook 的评测。如果在操作上有遇到任何问题，请在评论区里讲述你的问题，之后我会尽可能的协助你。那我们下个视频见。